荣，我订的劳斯莱斯做好了没有？做好了，你看，就在那儿。不错，挺漂亮的，我开走了。又得去洗车了。老王，放下吊桥，然后过去。你车噪音太大，不许过。看我能不能过。老王，让我进去卖点西瓜。古代城池，现代车不准介入。送你个西瓜，让我进吧。那好吧。这么狂，我就从来没看过别的尾灯。苹果真新鲜啊。老婆，今天是平安夜，别忘了吃苹果。将军，门太窄了，我过不去啊，走别的路吧。哼，我今天手疼，改天再过来吧。那好吧，从那边过吧。这破车没法开了。你去买个新的。我去，质量这么差，不要了。老王，你的车土里土气的，真难看。你给我等着。我知道，就是牛啊。我订的劳斯莱斯做好了没有？做好了，你看，就在那儿。不错，挺漂亮的，我开走了。将军，让我过去。你跟我不是一个时代，不许过。这么大的火怎么办？冲过去。